手法相当残忍，身体过了一年多才被发现。嫌疑人几天后单程机票去北京，在机场被抓获。几天前开庭，70多名证人出席，现场照片显果照。大家好，我是顾颖琼博士。俗话说，老乡见老乡，两眼泪汪汪，说的是远离家乡的人都会互相照顾，但是实际情况将人难以置信，残害同乡的人往往是同乡人。2023年7月19日，美女地产经纪经人介绍带一位叫柴廷俊的来自国内的人看房，随后消失。没人知道之后发生了什么，只是家人当晚报案，手机两天后发现遗体在2024年7月31日才在一个农场的角落中发现，在嫌疑人的手机中还发现美女经纪的果照。目前是12人的陪审团，当地没有死刑。我觉得像这样的人渣国内就判死刑了，但是在人生地不熟的海外，恐怕这个人渣最终也不会有什么大事。